慢慢卸下来。哒啦！今天来陪玩滑冰。采访一下这位滑冰选手，你是哪个国家队的？不要报出国家的名字。OK， 好，阿姨要出场了，爸爸。我可以练出去。啊，我的脚好疼啊！ Tomorrow. The next day.